下面呢？介绍我们的人，好像主持的人，开宗门，一级的人，编程的人，张其贵，国家级的人，红翻译的人，上海体院，谢谢。现在场上进行的这一场比赛也是65公斤级的比赛。红方倒地，黑方得三分。在比赛过程当中的倒地，就算出两个脚迈的身体任何部位接触地面都为倒地。
相约定，但是正确运用成语体案等技术方法清楚效果明显者得三分。红方胜。比赛结果。